我们这部经读完以后哈，读完以后啊，就是我们在那个这个楞伽经啊哈，楞伽经，我们在这个地方我们再来共修一次，哦，再来共修一次，所以那个没有出席的同修哈，没出席的同修要大家跟他传达一下哈，就是说当我们在共修那个楞伽经的时候，一定要那个出席率要高一点哈。基本上就是说我们这些疗愈的经哈，楞伽经啊、楞严经啊，这些或者圆觉经这样，这不断的来那个什么，来共修哦，不断来共修。这些哈，这些都是我们普通讲，这些都是智慧，我的智慧。哦。这些疗愈经都是我的智慧。我们把这个哈，这些智慧这样，我的智慧啊，跟练啊，现在大家拢知道以后啊，你再来去读华严经，我就很轻松啊。哦，你把这个先练，所以不管怎么样哈，就是说我们是后浪推前浪哈，就是后来也还是有一些新进的同修会来跟我们结缘嘛。那就是说。在这几部经哦，楞伽经、楞严经，还有那个什么，圆觉经，这些几部经哦，不断的来连啊。比如说现在楞伽经啊，我们几年前楞伽经，我们有共修过嘛哈。那现在这个礼拜5班也在共修啊。因为在座各位都跟着事业忙碌啊，是一个原因，也许各位懒惰也是一个原因啊，都某一个礼拜5来共修。所以呢，就我都希望说在这个地方也一起来，再来共修一次。哦啊，多讲的你好，把它弄清楚以后啊，这个把它弄清楚以后，哦，再去读那个什么那个境界哈，华严经啊，都在讲佛的境界啊。哦，所以这个哈，这两个东西啊。我们一个修行者，你要就是你的最终，就是说你这个智慧，我的智慧你了解的，或者说你透过这个你开悟了，哦，透过这个东西你开悟了，你这个东西你就了解了，说我的这个境界到底是什么样的境界，也是你的境界啊，哦，也是你的境界啊，所以到最后啊，哦，你要回去的时候啊，至少这两个东西你要带到。哦，你跟这两东西我没有带到你这一生哈，就偶遇也不好。所以我们希望就是说，这个就是你来明心禅哈，来明心禅，哦，要可以追求到的两个东西，哦，两个东西哦。所以没有登记的，要赶快去登记啊，因为最近就要把它，就要跟他们联络说，我们到底要。那个什么要几步啦吼？那这个等那个什么那个环境等，哦，我个人的那种想法哈，就是说，我们楞伽经现在重新再公修一次嘛。那楞严经每个月的礼拜5啊，不，每个月的第2个礼拜5哦，也是公修楞严经，可是因为那个时间拉很长，这个月读了到下个月都没给啊。正眼不能不看，一个月就看一个。哦，所以等我们这个楞伽经这边，我们这个场合，读完以后，我们再回来读那个楞严经。哦，读楞严经，那第2次再读的时候就会不一样了。但是你唔通讲哦，我因后边一个东西，我楞严经哪边看，不能这样子哦。哦，就说趁着我们现在你们呐哈，我已经做到无好8十岁了哈。就趁着现在哈有体力，有那个共修的机会的时候，这个赶快给它弄出来，哦，这真的很重要哦。再过来再读这个就，所以我估计我们差不多在那个什么2年以后啊，2、3年以后啊，我们就可以来读这个东西，哦，这个。
我就希望说这个大家，咱一刚刚我们拢练这个呀，一刚刚其实嘛是这个呀。因此说哦，里面是法性，里面是法相，哦，一直在讲这个东西啊。这个怎么讲？就慢慢的这些哈、深植我们每一个人的印象里面呐、哦，到时候你读这个慢慢的就出来了，就慢慢就出来了。哦，这个出来又这个啊，读到这个有关这个境界的问题啊，哦，有关境界问题，你就可以那个。你看刚才我们读那个什么，那个生毛鬼啊，那个鬼哦，那个鬼都不会提出那个问题，那个问题出来，哦，他在修，他不知道那个原因啊，为什么会有这个东西出来，哦，像这些东西啊，佛开示了，哦，他理解的那种很高兴啊，很欢喜啊，哦，如果怎么样，如果你讲的让我那么不了解的话，我就不高兴，我就要把你这个啊，把这个给你撕裂掉，哦，给你撕裂掉，其实可撕裂吗？不可撕裂，哦，因为这是一个不生不灭的东西嘛，哦，所以再怎么修，就是在污这类啦，污这类跟这类啦。你再怎么去就这两个东西呀，哦，只是说你那个下手是从哪个方向去下手这样子啊，哦，比如说刚才我们那个圆觉经啊，第一个问题，金刚上菩萨第一个问题，哦，第一个问题是讲什么？这还是第一个问题，什么问题？众生本来是无我们的主体，众生啊，本来是佛啊，哦，为什么会无名？为什么会起了无名？哦，难道佛怎么跟他讲？就是说，既然是佛嘛，对不对？那你为什么起无名？啊，佛的回答怎样？佛的回答哈，你看一不落地，你讲嘛，你那一段你去看看哦，就那个回答，就是我们讲过啊，就是说你如果用在这个生灭的心，你如果用生灭的心来看待不生不灭的心，你修行修不起来。你一定要要用住在不生不灭的心来看待这些生灭相，这样的话，你才会修正出来。所以圆觉经讨论的，佛在第一个金刚藏菩萨金刚藏菩萨那个回答的那一段落，就会讲说，你如果用这个生灭的妄心生灭的妄心来看待这个真心，那绝对不会成就的，哦，就是要用不生不灭的真心来看待生灭的妄心，哦，用这样的一个认知来学习，你就可以成就，哦，就是这个问题所以你看都是互通的都互通，这个整个道理是只是我在讲的那个在解释解释的那个方法，他用各种方法来让众生能够怎么样？能够开启那个智慧，开启智慧。比如说，我们说这些东西啊，我们说万法万象嘛，他现在用这是一棵树，他用那个树根来代表来说明这些东西，感官艺术就是对那些树嘛，最后还是你来自于爱意啊，来自这个我啊，因为这个东西啊，那些就是我所啊，那些所讲的那些基础就是这个东西啊，所以不离这个东西啊，你这个整个那个什么，整个那个什么，原则了利润的那个佛理，你确立好了，用什么方式讲都 OK， 用什么方式，比如说刚刚讲说7根我们说这个断环像色，对不对？一样啊，在每一部经它那个疗愈经嘛它所用什么方式来给众生给众生开示方法是不一样的。可是呢，它整个那个原理都一样，所以
为什么说你要用不生不灭的心来看这个生灭相，用真心来看妄心？你如果用妄心来看真心，等于以妄逐妄啊。就是以妄逐妄。这些东西我们不断的在讲，一直在讲，慢慢的你那个什么，你有了这个理论的基础啊，这个就来了这个智慧就慢慢智慧就有了。所以用这些智慧，你说我安尼我读这佛经读来我给做聪明的不是啊，不会让你聪明，可是呢这个就会有所以这一个我们这个我们讲说那个每一次有三项那个三项啊，这个业相一动，业相一开始动，那个转向就动，转向一动啊，那个转世就产生出来的，转世就出来了。所以这样一个旅程这样一个旅程要知道所以万法真的回到原来就是什么？诸法没有自性啊，诸法没有自性啊。所以这个流程要知道，为什么看先告诉各位，就是说为什么要知道，就是说你这一个流程知道，你时常我们上次禅意的时候就是说你要去思索，诸法没有自性，为什么诸法没有自性？要去经常去思索这个问题。你思索这个问题的时候呢，你就是这一个流程就知道从没有，从这个我一出现以后啊，从这个我一出现以后产生出来的这个所，这个你要知道，这个是为什么要知道？就是说你这个了解的时候啊，慢慢的你禅定的方法，你禅定的方法就会慢慢会变。虽然我们说我一直调起看，慢慢会在变。我想各位在座的各位一定有很多这种现象，而且是从大概是从去年开始，去年那个年下半年开始，慢慢的就有那种现象出来。什么现象呢？就是说再也不是我这么觉得阿辉要讲西无啊，西无啊，然后呢那个怎么样？那个，比如说我们在分享那个市场八定的时候呢，那个能量很强啊，你从后脉到前脉啊，从从后脉到前脉啊，然后再慢慢再走中脉，有没有？然后那个什么一上来啊，再也不会那么明显的，不会甚至就是没有。为什么会这样子？为什么呢？先跟各位解这个谜题啊，就是这个啦，就是这个原因。所以要配合我们配合我们常年的修行啊，常年的修行，比如说都是10-20年的修行，10-20年的修行之后啊，你最初就是那个激发你那个先天气，激发先天气，你经过长时间的这样的一个不断的打坐、不断的禅定以后，慢慢的啊，这个东西啊，这个东西慢慢具足了嘛，这个东西慢慢具足以后啊，你就要去思索说。那个什么，诸法没有自性，为什么这个东西？为什么这个东西？因为我们讲说四果差别相，你讨论那个什么，共修过的嘛，四果的差别相，声闻是四果差别相。那声闻是过来的缘觉，对不对？那么缘觉过来就是菩萨嘛。我们就是很粗略的这样一个往上推的时候呢，你在功夫面你势必要往这边走的，这个时候就是在修这个东西啦。